大家好，我是健康管理师李晓。在中国古代的记载当中，最长寿的人是彭祖。传说彭祖活到了将近800岁，他是轩辕皇帝的玄孙，可以说彭祖是黄帝轩辕氏养生长寿学的真正继承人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彭祖的闭气术，主要是对养肺有特别的帮助。平时呼吸道不太好，一到冬天就咳嗽，这2年肺受到了伤害的，抵抗力特别差的，练完之后都会有效果。第一步，调整姿势，自然的盘坐在垫子上或者是蒲团上。开始的时候，咱们以自然盘坐为主。练功之后呢，你的腿软了，就可以改为单盘或者是双盘式，当然要根据自己的情况而定。全身放松，双手握拳，以握固的姿势，拇指握在拳内，抵住无名指的指根处，另外4指包裹住拇指，双手分别放在左右边的膝盖上，心情放松、愉悦、开朗。第二步，调整一下呼吸。之后要闭起嘴巴，大家记住，在练习整个过程当中，你的嘴巴始终要闭住，只用鼻子呼吸，还有调息。先用鼻子自然的呼吸8到10次，调整到心平气和的状态。第3步，开始启动闭气。呼吸调整了之后，就开始闭气了。先用鼻子深吸一口气，用胸式呼吸法，使得你的肺部气满，充满了气。大家可以尽量选择在空气清新的场所练习，这样呢可以更加好的延长闭气的时间，也能让我们呼吸更多的新鲜空气。好，吸气，吸满之后停顿5秒钟，再用鼻子把肺中所存的气全部呼出来。呼气的时候，小腹这个丹田的位置用力的向外鼓，并且呢，你可以想象全身的真气通过小腹的向外鼓全部聚集到这里了。丹田就是我们肚脐下1寸的位置，它不是一个点，是这一片区域。好，肺中的气吐尽了，小腹向外鼓到了极限，然后又闭气，不呼也不要吸。闭气开始之后，全身放松，小腹不再用力，再通过身体放松，自然的回到正常的状态。好，接下来自然的换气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自己能憋多久，当然这个是因人而异的。闭气尽量的去闭，一直到你无法再憋住时，就要开始为你的腹部供氧了，也就是开始换气了。好，那么大家再来连贯的看一下这个动作。吸气，闭气，呼气。呼吸时胸腔和腹腔的位置变换，其实跟咱们以前练习过的腹式呼吸刚好是相反的。在这里大家要记住，你吸气的时候是要把你的肺部整个的吸满，所以呢，咱们吸气的时候要用胸腔吸气，呼气的时候胸腔塌回去了，腹部鼓起来了，再吸，小腹又收回去了，呼。那么这里呢，我给大家做的稍微夸张一些。好，这里做的稍微夸张一些，让大家更好的去感受它。那么咱们自己练习的时候啊，您自己知道就可以了。吸气的时候胸腔鼓起，呼气的时候腹部鼓起。吸满气之后闭气，呼气之后也要闭气。我们在闭气之后就要换气了。换气的第一步就是用鼻子深吸一口气，然后再用鼻子把它呼出来。深呼吸之后呢，你就可以自然的呼吸了。这个时候你的肺部又得到了自然的供气状态。那接下来呢，咱们调整一下，开始新一轮的闭气。新一轮的闭气就从刚刚第3步吸气开始，启动闭气，呼气，启动闭气。好，换气。
就这样不断的去闭气换气，闭气换气。那根据你自己的这种耐受的能力啊，咱们可以练习半个小时，也可以去练习1个小时。练习完之后就是第5步，调整呼吸。在停止闭气的练习之后，依次对你的身姿、呼吸还有意念进行放松调整。先调整自己的身形，放松下来，再调整意念。肺是我们人体的第一道防线，对其他脏腑有覆盖保护作用，称为华盖。但是肺又很娇弱，容易受到病毒的伤害。你把肺养好，等于给自己上了一层保护伞。彭祖闭气术主要就是把人体肺部的空气吐尽，使肺部就包括我们整个人体的内脏形成真空，产生负压状态，并且呢，通过这种负压打通肺部的经脉。按照《黄帝内经》的理论，肺朝百脉，肺脉一开，则百脉俱开。因此，闭气术产生的功效呢，它是没有止境的。只要我们坚持不懈的去锻炼，那身体呢会越来越好。好了，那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